今天来修个异响的尼康24120镜头，开关机的时候镜头内部呼呼的响，并且抖动，有时变焦的时候也会出现。这种一般是防抖的故障，刚收到我们测试出现的概率还比较低，越试越频繁，这不尴尬了。这其实和它的故障原因相关。我们打开来看一下，拆下后卡口，拆下后镜头，再拆下马达组，拆下主板，接着拆变焦筒，分离前后镜筒，拆除内镜组，解开层层嵌套，终于看到防抖组了。拆除防抖组，检查一下防抖组件，重点看一下排线。弯折的地方已经断裂，来回变焦用的多了就会磨损，所以我们多试了几次，故障更明显了。取下旧排线，就因为这一根排线，镜头已经分散成一桌零件。对照原旧线，把排线折成需要的形状。装回防抖组，再依次将众神归位。这种故障一般是防抖组排线的事儿，东西很小也不贵，但是它在最里面，要把镜头彻底拆散才能够到。尼康的镜头结构设计比较复杂散碎，拆装麻烦。组装好测试一下，镜头防抖工作正常，开关机、变焦都不会异响了，对焦拍摄也没问题。维修完成。